鸣锣开刀。十年寒蝉没空闲，牧童鸣草原来。万岁追我回家转，眼前早娘见娘。前赴勇往前行，浩浩荡荡为功立。前面开到龙宫亭，绕到天水口口母亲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，哎，爹，是我的宝江。禀报大人，宝镜被疯婆夺走，是何人？大胆包天！你这贫妇为何夺我宝镜？该当何罪？爹爹，是我的宝江。18年前，那年个人穷酒里，宝江呀，宝江。孩子呀，孩子，前不年我可看到你呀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莫非你死？孩子呀。陈状元的，是我的，第个是我无夸三太祖传之宝，果真是你的，也弟都没干。好，既说是你的，那你给我说个清楚明白。苦啊！